欢迎来到局外人观察室，每天1分钟，用不同视角看世界。今天来聊聊区间测速。在台湾，不管是开车还是骑车，应该都遇过这项设施。不管是高架道路还是山路，区间测速可以说是越来越常见。但说实话，我自己不是很喜欢这个东西，因为它并不能真的让那些爱飙车的驾驶乖乖放慢速度。很多人明明一路都开很快，到了区间前才停下来等时间，只为了让平均速度不要超标。这样做到底算安全，还是反而更危险？我认为，区间测速的出发点虽然是为了安全，但它的实际效果真的有那么理想吗？与其靠这些执法设备，我反而觉得一条设计良好的道路能达到的效果远远更好。一条能让人自然放慢速度的路，会比靠罚单还来得有用多。你怎么看呢？你觉得区间测速有让你变得更安全吗？该怎么看世界，每个人心中都有答案。